大家注意看，把猪大肠放锅里蒸一蒸，出锅瞬间成了一道经典美食，很多人活到100岁都没有吃过，建议收藏保存。首先肥肠翻过来去掉多余的肥油，然后加1勺盐、1勺面粉，给它抓拌均匀，再加清水给它清洗干净。用这个方法处理的肥肠不但没有腥臭味，还一点沙子都没有。然后冷水下锅，加葱姜、料酒。有些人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是他会默默地对着屏幕点个赞，那样有爱心的人家里一定会1没病，2没灾，3来财，4来喜。接了吧，接了倍顺，谁接谁灵。煮熟后捞出来，再把它们切成根据你嘴巴大小的块，加蒜末、红辣椒，用热油激发出香味。调味加盐、鸡精、白糖、生抽、蚝油，1勺果汁酱，抓匀后放1勺生粉，少许食用油，继续抓拌均匀，放到蒸锅蒸8分钟就可以了。有条件的再来点葱花。这样做的骨汁蒸大肠非常的好吃，关键是还非常的下酒又下饭。